在中国文化中，死后要么是成仙成佛，但需要活着的时候进行修行，达到某种程度；要么是去阴间报道，在阴间接受一次审判，来判断是投胎转世还是被打入地狱。而据清代书籍《玉历宝钞》记载，地狱的鬼神上到东岳、丰都大帝，下至黑白无常、牛头马面，数量众多。那么他们都分别掌管什么事务呢？东岳大帝，东岳大帝又叫东岳天齐仁圣大帝，道教奉为泰山神，居五岳神之尊。泰山神能赐人寿命，使人成仙。古代很多帝王都到泰封禅，祈求江山永固，国家太平。而东岳神为阴间主宰的说法也由来已久。《博物志》中说，泰山亦曰天孙，言为天地孙也，主照人魂魄。东方万物始成，故主人生命之长短。洞玄灵宝五岳古本真形图并序记载，东岳泰山君领群神5900人，主之生死，百鬼之主帅也，血石妙祀，宗伯者也。俗世所奉鬼祠邪精之神，死者皆归泰山，受罪考焉。东岳大圣宝忏记载了东岳泰山清帝广生帝君、东岳天齐大圣仁圣帝、九天司命上清真君领导下的庞大的地狱鬼神体系。在元始天尊说东岳化身寄生度死拔罪解冤保命玄梵桀咒妙经记载，泰山第一东岳大圣天齐仁圣帝，东岳苍天，滚周司权，上应房宿，下统镇元，发生万物，与天齐年，玄灵之管，自录清篇，寄生度死，诈国绵延。元始天尊说东岳化身祭牛度死拔罪解冤保命妙经记载，东岳大帝气应青阳，位尊镇位，独居中界，统摄万灵，掌人间善恶之权，司阴府是非之，按判72曹，刑分36月，惩奸罚恶，戮死助生，化形4月4天圣帝，抚育陆河万物群生。丰都大帝，丰都大帝又称丰都北阴大帝，是主宰幽冥地府的神。登真隐快中就有罗峰山在北方鬼地，其上下并有鬼神宫室，乃太上之所主。从中可以看出，罗峰山为天下鬼神之府，有6天宫，管理丰都山的是丰都大帝。世人只要知道丰都6宫的，则百鬼不敢为害。真号卷15产幽微地中提到罗峰山6宫室时说，此即应是北风鬼王决断罪人住处，其神即应是今呼为阎罗王所住处也，其王即今北大帝也。凡生生之类，其死莫不立之。至于地狱所在，尽有不尽一处。丰都大帝是天下鬼神之主。十殿阎王，十殿阎王是主管地狱的。人死后要去地狱，那么活着的人就会对死后的世界有所应对。在丧葬习俗里，有食王斋，是通过供奉食王，以求死者顺利通过审判，早日超生。城隍，城隍属于城市的保护神，他的下属官员有土地神等，并对玉皇大帝负责。在唐宋时期，对城隍的奉祀比较多。明太祖在洪武2年封京都的城隍为承天建国司民生符明灵王，开封、临濠、元州太平、河州等地的城隍封为王，其他府的城隍为公，州城隍为灵后，县城隍为显伯，并配置相应的官服。国家遇到大事都要向城隍神报告。此外，城隍神还有监督官员的责任。城隍可以监察民众的善恶，据此给予福祸，纵使死后到了幽冥世界也不能幸免。城隍为管理亡魂之神，在道教斋战中要超度亡魂，就要发文书支召城隍，才能拘魂到坛。太上老君说，城隍感应消灾祈福妙经中具体说明，城隍的职责是代天礼物、减恶除凶、护国安邦、普降甘霜、判定生死、赐人福寿等。土地神，因为土地与谷物的关系，所以土地神是掌管五谷丰登的神，后来成为福德正神。土地不仅管一方的治安、农事等，还因为住在地底下，而拥有管理阴阳两界户口的职权。当某个人去世以后，黑白无常要押着这个鬼魂到土地那里报到，注销户口，再到十殿阎王那里去接受赏罚。
孟婆神，孟婆神出生于西汉时期，自幼熟读四书五经，青年时读道经，修行达到不思过去不想未来的境地，在世常劝人吃素戒杀。81岁，鹤发童颜。玉皇大帝敕命孟婆阿乃为幽冥之神，建造玉望台，准予选拔鬼力供他使唤，将第10殿所拟定发到何地为人的鬼魂，用采自俗世的药物合成似酒非酒的汤剂，分为甘、苦、辛、酸、咸5味。所有的鬼魂在转世前都要喝一碗迷魂汤，忘却己的前世。这么做的目的主要是为了维护世间的秩序。判官，判官俗称鬼判，是冥界的鬼官，职责是负责地府生死受妖文部记录测查。民间相传，判官知道世人所有的善恶，并记录在案，以备结算妖寿。判官有很多，主要为4大类：掌刑判官、掌善部判官、掌恶部判官、掌生死部判官。牛头马面，牛头马面是地狱中比较大的鬼族，是2个半人半兽的地狱鬼族，执兵器，拘魂捉鬼。黑白无常，黑白无常是另外2个鬼族。白无常穿白衣，戴白高帽，帽子上写有见无生财。黑无常穿黑衣，戴黑高帽，帽子上写有见无死灾。人快死时，阎王要派无常去勾魂，所以他们被称为勾魂使者，专门负责将人间寿命几尽的人的魂魄拘到地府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，喜欢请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